不为自己求安乐，但愿众生得离苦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禅语，禅语伴您聆听佛音，平息烦恼，安顿身心。罗曼·罗兰说，对爱情不必勉强，对婚姻则要负责。恋爱谈的是感情，往往风花雪月，而婚姻谋的是生活，常常柴米油盐。多少爱情婚后都变了味道，最终一段美好的感情戛然而止，留下了满满的悔恨和遗憾。年轻人步入婚姻，难免会因为爱情而冲昏了头脑，但为人父母，在面对即将成家的儿女时，一定要告诉他们，遇到以下四种家庭，一定要少接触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一，矛盾重重，不和睦相处的家庭。俗话说，清官难断家务事，足以见得家庭纠纷的是非对错真的是世界上最复杂的问题之一。而各种纠纷的出现，最先影响的就是家庭和谐。在矛盾重重、家庭不和睦中长大的子女，从小就看惯了婚姻里的一地鸡毛，长期处于愤怒的情绪中，脾气易暴躁，对周边的事物也反应冷漠，又怎能懂得如何去爱一个人呢？所以结婚之前一定要了解一下对方家庭的相处方式，在遇到不同的意见时，若能心平气和地沟通，说明这样的家庭必定是充满包容和体谅的。和这样的人在一起，恋爱时他会处处让着你，结婚后他会时时关心你，夫妻之间和睦和顺，日子也会蒸蒸日上。正如一句话所说，家和万事兴，和睦的家庭总能给人带来温暖，带来前进的动力，既有利于双方事业的发展和生活质量的提高，还能为儿童提供良好的成长环境。因此婚前一定要慎重考虑，和睦的家庭必定人丁兴旺，而不和睦的家庭必定矛盾重重。二，不忠不孝，忘恩负义的家庭。孟子曰，唯孝顺父母可以解忧。于一个家庭而言，最大的福报不是有房有车，钱财无数，而是能养出孝顺懂事的子女。孝顺父母的子女，他们尊重长辈，体谅父母，品行端正，能够始终怀着一颗感恩之心。百善孝为先，结婚前应该到对方家里看看，与你即将迈入婚姻殿堂的那个人是如何对待父母的。正如一句话所说，对待父母的态度是你最真实的人品。人品差的人，他们做任何事情都以自我为中心，依靠父母生存，甚至觉得父母没有给他更好的物质生活条件就是亏待了他，每天像一个吸血鬼似的吸附在父母身上。与不忠不孝的人结婚成家，他们只会看到自己的苦和累，却永远不知感恩对方在婚姻和家庭里的付出。婚姻不是一个人的孤军奋战，而是两个人的互相配合和彼此理解。如果一个人连生他养他的父母都不知道感恩，即便你和他在一起时间再长，给予再多，最后也会一无所有。所以婚前一定要切记，忘恩负义之人不可嫁也不可娶。三，随生附和，长辈做主的家庭。长辈控制欲强的家庭，无论是子女的工作还是生活，他们都会插手，虽然把最好的都给了子女，但唯独没给子女自由的空间。这种过度的爱是负担，会让子女痛苦不堪。周国平说，分寸感是成熟的爱的标准，他懂得遵守人与人之间的必要的距离。虽说婚姻是两个家庭的结合，但说到底还是夫妻二人过日子。对于男人来说，在母亲和妻子之间选一个，一直以来都是让人头疼的问题。只要一个处理不好，就很容易引发家庭矛盾，
但只要有明辨是非的能力，就能将问题巧妙化解。丈夫既不能遇事没有担当，盲目地听从母亲的话，也不能忽略了妻子的感受，让她独自咽下所有的委屈。我们要懂得，婚姻是两个人共同维持的，父母可以提出意见，但不应该左右你的选择。你可以听从他们的意见而做出选择，但你一定要有自己的原则。所以，婚前一定要看清楚，你要相伴一生的人是一个有着独立人格的成年人，还是一个做事唯唯诺诺的巨婴。四，房间脏乱，无序邋遢的家庭。古语有云，黎明即起，洒扫庭除。干净整洁的屋子对一个家庭影响真的很大，它甚至关乎于一个家的好运和福气。想要子女婚后美满幸福，就要看看对方的生活状态。毕竟每一个人都会潜移默化地受环境影响。如果全家人都很勤奋，生活就会和和美美，父母也会把更多的心思放在子女的教育上。子女受到了好的教育，就会越来越优秀。如果一个人家中特别脏乱，这只能说明家里主人懒惰，不思进取，不仅每天愁眉不展，唉声叹气，而且做事也常常容易出错，那他又凭什么能让未来的家庭幸福呢？一直很喜欢这样一句话，只有家里干净，才能看得舒心，活得顺心。当一个人生活在干净整洁的家中，必然会心情舒畅，浑身充满正能量。在这样的环境中，即使夫妻遇到了矛盾，也会互相让一步，彼此互相扶持，生活不仅会越过越有滋味，而且整个家庭还会越来越好。因此，婚前一定要注意，对于房间邋遢无序的家庭，要再三考虑一下。而且，房间脏乱、无序邋遢，也能看出这个家庭的懒惰。曾国藩有言，一个家庭懒惰，不好收拾是败家气象。懒是一个人走向低谷的根源，也是一个家庭逐渐衰败的源头。而家庭的环境状况，往往藏着一个家庭生活的模样，藏着一个家的未来。家干净，心安静，人安定，福自来。结婚前到对方家里看看，很有必要。鞋柜是否整齐，地板是否干净，衣物是否有序，这些都能够反映出是否有勤快的习惯。窥一斑而知全豹，一个干净的家不自觉的就让人心情舒畅，浑身充满正能量，自是看得舒心，活得顺心。而懒惰的人时常抱怨，却不会想着凭借自己的双手改变现状。同样的，懒惰的父母也不会把心思放在子女的教育上，注定养不出勤快的子女，也养不出有出息的成人。闲人愁多，懒人病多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人这辈子不自觉的就会被身边的人和事影响，婚前一定要切记，邋遢懒惰之人需四四思量，慎之又慎。有这样一段形容婚姻的话，结婚你不是嫁给了某个人，而是嫁给了这个人的全部社会关系。你们俩的结合就是两个家庭的结合，他娶了你就等于你的一切，包括你的社会关系，你的父母。诚然，婚姻涉及到的人物关系错综复杂，即使再完美的婚姻也存在着些许的不如意，但婚姻是一辈子的事，当局者可以迷，但旁观者一定要清。作为父母，要为子女的婚姻大事把好关，才能避免子女日后受到婚姻的苦。如果遇到以上四种家庭，请务必远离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。禅语陪您聆听佛音，平息烦恼，安顿身心。如果您也喜欢本期内容，请给我点个赞，还可以在右下角点击订阅或者分享给您的朋友。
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。咱们下期再见。